奉其旨，隐瞒我们的好苦。好了，为父知错了，还请夫人原谅一次可好？不好。哎，你若有什么想问的，一并问吧，为夫定当答疑解惑。千岁爷，您这话说的好生牵强啊。那夫人觉得这样可算是诚恳吗？没个正经。我且问你，圣医教上下这么多人，为何唯独你是少主？因为本座是他的儿子。你不是说自己是孤儿吗？本座宁愿自己是一个孤儿，毕竟这世上总有一些人不配为父母。阿芷，以后的我们会是最好的父母。阿芷，时候不早了，我们睡吧。婉儿，确定要睡觉吗？不然呢？夫人，今日你我夫妻二人洞房花烛，春宵一刻值千金，你舍得就这般浪费了吗？嗯，浪费与否，自然不是谢言婉说了算的。女子未出口的声音被男人吞下，而后那大红的纱帐便落了下去，直到天色放亮之时，谢言婉才终于被某个精力旺盛的男人饶恕，一脸倦意地沉睡了过去。